好，回到節目，我們來看的是中國大陸持續把稀土作為對付日本的重要戰略籌碼。根據中國大陸海關總署的最新公布說今年5月份看到中國大陸出口日本的稀土磁鐵只有123噸，比起4月份大幅減少了34.6%，創下去年5月以來的新低，顯示中方呢從今年開始強化軍民兩用物資的項目出口管制之後呢，這個相關措施已經開始衝擊到對日本的供應。與此同時呢，這2天也看到傳出一個消息就是中日又因為稀土傳出的敏感事件，就是日本共同社報道呢，有2名日本公民今年5月份因為涉嫌違反中國大陸走私國家禁止進出口貨物跟物品罪嫌呢，在遼寧的大連遭到海關的拘留。外界研判被逮捕的這2名日本人是疑似試圖攜帶正被加強出口管制的稀土相關物品從中國出境，引發了北京的強力執法。而這起事件也讓日本企業對於到中國大陸投資還有營商的相關風險再度提高了警戒。好，那中國大陸呢？我們知道它針對稀土還有關鍵的礦產其實已經祭出了，包括之前我們曾經聊的像是鎢還有像是鉬。可是我特別幫大家整理了一個資料，除了這2項關鍵金屬上面稀土元素就不用說了下面關鍵金屬除了鎢跟鉬以外呢，還有包括什麼呢？銻、鈷、鎵等等還有什麼鋰呀、鈦呀，都是。那重點就在這個地方，就是呢，中國大陸管制的稀土還有關鍵礦產超過20種，涵蓋高科技跟工業核心材料，它對日本的衝擊會影響到包括汽車產業、半導體跟電子面板，還有電池產業、航太工業、精密機械、工具機因為光是我們之前曾經提過的鎢跟鉬呢，就是工具機用來作為這個就是生產製造非常重要的這個刀具。好，那我要問聶老師的是說我們現在看到北京一方面收緊稀土的管制，一方面加強執法工作看得出來稀土這張牌对日本真的奏效了。您怎麼看這個把稀土納入成為國家重要戰略工具，它背後的思維跟手段？會奏效，真的是不是真正奏效，我們還要再wait and see 了當然，這個中日發生一些問題之後，尤其高市上來講到台灣有事之後，當然中國做了非常多的動作，包括從剛開始的時候在海產上的這個經濟制裁，還有人流上的這個我們講旅遊的限令之外，那當然我覺得中國所謂到的一個太強，他手中握着太強的一個核心籌碼，也就是他的我所謂的致命王牌，就是稀土。當然還包括這些關鍵材料。剛剛的這個何龍非常用功的準備了17種稀土，這大家已經知道了，對不對？還有8種礦產，那這些都是可以讓一個國家讓它能夠舉之不前，然後投入原地打轉的很重要的一些礦產。那你說，當然，這個一個國家是不是省油的燈？尤其曾經是一個資本大國，在資本才做的這麼的前衛的一個日本，你覺得他會因此就收手嗎？不會。我們知道他沒有這個儲量，他會去找。他找到哪裡呢？藍鳥島，這個大家都知道，它深海6000公尺，的確有多少呢？號稱有16000噸的稀土。這個稀土跟各位報告，全球是1.2億噸，它就佔13%。當中國有4400萬噸當然佔的是37%。不管怎麼說，1600萬噸可以維持它100年生成。是。但重點來了，不是儲量就重要，產量很重要。你能不能產出來？它的挖掘能力非常難度非常高，這都是口號認知戰。我剛從日本回來，東京很多朋友日本人都被告知他們找到了，很快可以找出來，錯，不可能。第二個，成本很高很貴，全球都嘛知道，你去挖看6000公尺，你要挖多久多貴，還不如假設中國一放，我告訴你，你的成本可能會是中國直接買的2-3倍。當然，希望中國當然你也不能求中國了，希望中國對我們好一點，日本只能這樣子。所以這是致命王牌。那你剛剛講是不是卡得死死的？從這個角度就卡得死，所以日本苦思，對不對？其實都不是重點，產量就產出來了。精緻冶煉，你有沒有想過，這才是重點啊？許光憲從美國對不對？1951年回去之後，他去勞改營，在1972年被找去研發稀土以後，5年後1977已經把這精緻冶煉做到位，到現在已經有91%到93%的精緻冶煉功夫。對，全球只有中國啊，日本就算挖出來產出來了，就黄金山找出了沙，一堆金沙，弄出黄金，你能弄到99.9、99.7吗？難度很高。我跟你講，緩不濟急，所以。真的是卡到了，日本苦思也沒有用。日本做很多動作10幾年前記得嗎？2011年釣魚島事件發生什麼事？
日本也被卡過，那時候還沒那麼嚴。他跟澳洲去簽了所謂的日澳所謂的稀土共同開發協議，簽了技術合作，有用嗎？很難，經濟也沒辦法。對，所以我剛剛講這個啊，真的是重點。這個王牌中國握在手裡，他還沒有說一定把對方打倒，只要對方看對方怎麼做，他就有辦法做下一招，讓對方真的起不來。是老師講到一個重點哈，正好呼應了這個圖上面的，就是說，其實這張圖呢，簡單來講。告訴大家的是說，中國大陸還有很多牌還沒有出，然後呢，日方呢因應策略是什麼呢？一直要找多元供應的來源，因為被卡住了嘛。對。那另外呢，就是要推動國內資源開發跟回收技術。剛剛你也提到了，這個不是一時半刻的事情。然後加強跟美歐合作關鍵礦產供應鏈，像澳洲也是嘛，哈。我補充一個，你剛剛講到海底，你剛剛講回收的是最可笑的，他們找到電池裡面可以連抓出來，教練，你知道的成本多高，能弄出多少嗎？我覺得這個都是有點認知戰。其實簡單講是4個字啊，緩不濟急啊。但是怎麼辦呢？現在被卡住了，所以呢，也看到中日關係也從年初以來啊，其實就是不斷的降溫啊，這可以說是降到新的低點。彭博在這個禮拜也報道說，日本首相高市早苗甚至還傳出他並不想在今年11月在深圳舉行的這個 APEC 領袖峰會期間跟中國大陸國家主席習近平會晤，原因呢就是不滿中方針對高市個人的批評言論啊。但是你換另外一個角度來看，是習近平他願意見高市早苗嗎？啊，這也是一個問題。好，但是呢，日本駐中大使呢金山憲治啊，在接受共同社的專訪時，他則表示，他說領袖會談對於改變雙邊關係具有重要意義，所以仍然將繼續的努力促成 APEC 期間的中日領袖會晤。那麼現在在美中戰略競爭持續這個升高，經濟安全議題又凌駕在經貿合作的這個時候啊，現在大家也在看是中日雙方的關係到底什麼時候有可能回溫。那麼關係現在降到了新低點啊，但是有一句話嘛，就是沒有最低，只有更低啊，是這樣嗎？就是中日關係接下來一直到年底前都沒有機會回暖了嗎？當然有啦，那個高市下台就回暖了，這是唯一的辦法嗎？對啊，高市現在日本這個國內在傳聞，自民黨受到這個日本的產業界極大壓力，還有他們這些一些元老的派閥，他們正在想要看怎麼解決這個問題，而且高市事實上的話，作為越來越爭議嘛，他自己很多醜聞也出來了哈，所以有一個傳聞就是說，很可能就是說麻生啊，還有這些這個岸田文雄啊，他們這些實力派啊，透過派閥的情況，可能就把在黨內的話，把這個自民黨這個主席從這個高市早苗頭上拿下來。現在傳聞是這個林芳正，林芳正，他基本上他是比較溫和派啊。現在日本走這個極右，對，還有軍國主義路線啊，新進軍國主義路線，未蒙其利先受其害。最主要受到傷害的就是日本的產業界。現在這個幾家公司現在都有問題啦，這個信越化學。然後做這個六氟化鎢的幾家日本的大企業，甚至日本的三菱都現在產線都出了問題。那日本方面產經界是非常慌張啊，所以他們已經派了好幾個高級代表團去北京，基本上都沒有被見，大陸都不見，可見這個事情是很嚴重。那日本的經濟狀況，如果在稀土問題不能解決，如果持續到年底的話，日本有這個研究機構的預測是大概125萬個工人要下崗。這個是很嚴重的。再加上日元的這個不斷的貶值啊，這個也造成日本的這個經濟國際收支上的一個大問題，因為所有進口價都變高了。所以我覺得就是說，現在可能就是說，真正面臨問題，倒不是中日關係，而是高市早苗對日本的政治來講，他要什麼時候讓他下台？他要先處理內部的。對，什麼講？現在就是說，已經就是說，有人要走溫和路線的。那你說中日關係如果說要能夠得到解決，日本一定要派一個比較溫和派的首相。這個極右的首相基本上對日本殺傷力太大了，無解的。無解的。所以事實上的話，日本也不是沒有這一些對中國大陸採取比較不反對、不反華的態度，比如說鳩山由紀夫、河野洋平、石破茂、二階俊博，那這些人過去在民粹主義之下都比較受到。可是問題就變成
商業利益的跟經濟利益生存危機的時候，經濟生存受到威脅的時候，那不同主張的派他就有機會啊。對，所以我覺得現在可能還是麻生這些元老派正在想怎麼樣來解決這個日本的經濟的一個所謂的一個災難性的一個前景吧。大使提到了這個鳩山由紀夫啊，他是日本前首相哈。這個禮拜呢，我們也看到他在21屆的濟州論壇上面，他就認為說高市早苗應該立刻的糾正涉台錯誤言論，並且道歉，而且他也說高市呢，這個顯然違背了1972年的日中聯合聲明的精神啊。當然，不過在高市早苗這邊呢，他還是一樣，現在態度似乎還是很強硬。不過虽然看到他最近這個民調不斷的下降啊，但是立場目前還沒有什麼鬆動。而且他也提出了長達14年的國家投資計劃，他規劃呢到2041年要投入超過370兆日元。重點鎖定 AI、半導體、國防、太空還有造船這些戰略產業。那其中呢 ，AI 跟晶片投資就超過了100兆日元，希望全面提升日本的產業競爭力。另一方面由於這個俄烏戰爭還有中東衝突就凸顯出了無人機作戰的重要性，所以日本防衛省呢也加速在建構反無人機能力，計劃在2027年之前，在軍事基地、雷達站還有艦艇這些重要設施部署自主攔截無人機。根據 Defense News 的報道呢，日本防衛裝備廳呢即將要展開相關的驗證希望能夠縮短採購流程，加速無人機的量產與部署。好，那麼2026年度無人機的預算呢更提高到了2770億日元比前一年成長超過1倍。这也反映出的一件事情就是日本正在全面的強化智慧化作戰能力。不過日本把無人作戰部署列為他們未來國防發展的重要核心背後當然有一些原因是不是包括了少子化，或者說看到了現代戰爭形態的改變，還有哪些原因？金哥覺得？我想這個整個社會的原因有很多，但是呢，我覺得因為你現在所念的很多東西都是日本媒體的報道。那我比較要強調的就是，您剛剛講到它有很多的投資，那它到底能不能做得成無人機也好、晶片也好，或者無人的戰艦，或者說是這些防空需求什麼這些？我想，假如有足夠的需求的牽引，然後以及提供供給的驅動力，那任何可能性都存在。但是問題是，他現在要籌措那麼多的資源、跟資金還有預算投入，我覺得你現實去評估一下，其實是不太可能。那我在這邊要特別提醒，日本整件軍備它有它長期的脈絡。那我們呢，今天看到這幾個東一個西一個，這個系統那個系統，你要從整體來看，不能就是說只看這幾個面向，不能看單點。那馬上7月份。現在是6月底，7月份有一個重要的文件要推出来。每年的7月份就是內閣要經過內閣決議出來的國防白書，就國防白皮書。那上面就跟個流水賬一樣，它除了本篇會詳細的解釋各種的計劃之外，它的另外2個附件也會將所有的決策寫得清清楚楚。這個我們呢要知道，日本政府跟我們不一樣，我們的這個國防決策經常是這個，就是我們總統在華盛頓郵票先去這個對美國宣布之後，再會來開這個會議。日本不一樣，日本做什麼東西都有長期的，什麼中期防然後它的戰略構想一步一步來的。所以我說，與其在這邊去追逐這個日本媒體東方化、西方化這些消息面，不如去看7月份那個真正的就是經過內閣決議，因為他從2月份就是草擬完成之後，這個所有的內閣閣員他的幕僚都在審議這個東西，所以要7月份那個國防白書出來，我覺得那個是最可靠的基本盤。那您覺得日本未來在空中跟海上就是在無人化的這個作戰系統的部件戰略的重點，簡單來看的話會怎麼？我認為基本上來講，這是每一個的國家都會去走的東西，但是呢，那些東西必須顯現在一個完整長期的計劃。它不像我們現在很多了，在我們這個自己我們的體系之內，今天想到一個需求，明天想到一個需求，那都是跟着這個就是說消息面在走，都在炒新聞。日本不是這樣的國家，對，日本的每一個東西都有一步一步來的，所以我這就是為什麼強調，寧可去
等7月份內閣決議的國防白書來看，不要跟着今天共同社發個消息，明天產經又來一個傳聞，那個都不可靠。OK， 等一下回到節目呢，我們要來看的就是現在大家都在比拼 AI 的算力啊，但是算力的根源其實是電力，中美兩強之間的電力比拼又是如何？馬上回來。中美互動牽動全球，美中競爭，地緣爭霸，外交、軍事、科技、經濟，多元觀點，權威分析，一同掌握2026全球新秩序、新賽局。每周6日，寰宇全世界帶您走進全世界。好，回到節目這一段，我們來看的是中國大陸國務院總理李強呢，這個禮拜在夏季達沃斯論壇啊，他提出了一個全新的概念，就是中國機遇2.0，直球回應了這個近來西方國家不斷炒作的中國衝擊2.0。李強強調呢，中國大陸帶給世界的不是衝擊，而是機遇；不是威脅，而是賦能。他也反駁西方的質疑啊，說中方企業呢都是靠政府的補貼取得競爭優勢。李強說，中國科技創新快速發展靠的是超大規模市場、完整產業供應鏈，還有激烈市場競爭所形成的創新生態。另一方面，他也提到，現在呢全球創新聯動程度前所未有。但是各種的築牆設壘呢，科技封鎖也是越來越烈啊。那所以呢，新一輪的科技革命還有產業變革當中，沒有任何一個國家或企業是可以包打天下的。這番話不只是在談貿易，當然也是在談科技秩序啊。尤其現在中國大陸的 AI 發展，他們強調是開源模型。從 DeepSeek 之後呢，中國 AI 業者不斷的用低成本、高效率、開放式的技術路線挑戰美國封閉式、高成本還有高算力堆疊的模式。所以大使您看好这个李強特別在這一次的達沃斯，就夏季達沃斯論壇，他提出了中國機遇2.0，是在提醒以美國為首哈，包括現在連歐盟都是如此啊，因為最近歐洲也想要這個，特別是推出一個歐版的301來對付中國大陸哈。那對於這些西方國家，中國大陸要提醒的是不是說，中國以前從世界工廠到變成市場，到現在變成一個中國平台啊，所以在轉變的同時，西方必須也要跟着調整的思維是什麼呢？對，就變成就是說，其實 AI 到最後還是在商業市場做競爭了。對，最後的成敗，它不是走這種高大上，在少數人在使用。那你必須要得到廣大客戶，這個客戶基本上已經是跨國界的客戶了，因為大家都在網絡上，就直接就使用了啊。那所以在成本上是一個很大的考量。你的功能上接近的話，最後就是成本。對，我看過一個數字，那個 DeepSeek 的使用成本跟 ChatGPT 的使用成本差14倍。也就是說，你用這個 ChatGPT， 你要花比用 DeepSeek 貴14倍的價格。那這個就是我覺得就是說，從很多地方上來看，那美國感覺很恐懼的地方。那另外就是說，當然就是說，你能夠降低這個成本的話，有很多這個原因啦。你也不能都說中國大陸是政府在怎麼樣，在補貼或者用這個市場來壟斷哈。那其實最主要還是就是說，你的技術方面、科技方面的採取的路徑的不同。所以這個 DeepSeek 它不是靠大算力，它基本上現在已經走另闢蹊徑了。它的這個算法不同，用改變算法的方式降低對算力的需求。那其實在 AI 發展裡面，其實最燒錢的是算力，不是算法。算力的話，你現在去買一下，你去那個黃仁勳的這個 AI 晶片，哇，越來越貴啊。對，然後你的伺服器的價格，你使用這個 NVIDIA 的芯片的話，也是越來越貴。而且未來還有一個很貴啊 ，tokens 是非常貴，而且呢，因為它需要大量的電力，對，電力也越來越貴，所以就變成就是說，整個如果架構在美國的這個 AI 的算力基礎上的話，那你就是說你的競爭力會有問題。中國大陸我覺得就在整個這個AI 的這個算力的這個基本運作跟這個算法的基本運作之上它取得了一個怎麼降低成本的有效方法，對，它已經展現出來了。所以這個是我覺得將來兩種系統
競爭很重要的一個決勝點。就不同的系統、不同的路徑啊，未來中美兩強比拼的就是 AI 啊，當然比拼的是除了算法以外，更重要的是算力。不過呢，包括馬斯克跟黃仁勳啊都提過啊，他說 AI 的盡頭是算力，但算力的盡頭是電力。那到今年5月底為止呢，中國大陸的全國發電裝機容量達到40.1億千瓦，年增是11%啊，超過美國、歐盟、印度、日本、俄羅斯發電裝機的總和，規模位居全球首位。中國不只是發電裝機總量大，那現在在水電、風電、光電、核電還有新能源這些領域呢，也都形成完整的布局。更重要的是呢，中國大陸有一套全國一盤棋的電力跟算力調度能力啊。比如說東數西算呢，就是把東部的龐大電力算力需求對接西部的能源跟土地資源。另外呢，大陸國家能源局也表示呢，新型的能源體系建設15規劃已經發布了。總體目標呢是到2030年初步建成清潔低碳、安全高效的新型能源體系。那風電還有包括太陽能發電裝置的比重會超過50%。好，而且還強調說，大陸西部未來不僅是呢要向外送電、送煤、送氣，還要外送產品，剛剛我們講 token 哈，要加力的來推進這個稀能稀用。對照中國大陸這邊，那我們來看美國這邊呢，當然也是受到了這個缺電的壓力啊。川普政府跟 AI 巨頭呢同步展開了行動，要來補足電力。像雪佛蘭呢就跟微軟簽署了20年的電力購買協議。那另外是美國能源部呢提供175億美元有條件貸款來協助採購核電關鍵零組件，加快新核電廠的建設。目標是在2030年前呢有10座大型核反應爐來興建。哈，這邊也有一個圖表幫大家整理來看哈，中美的算力跟電力，特別算力的盡頭是電力啊，電力大比拼。中國跟美國來看一下哈，在發電的部分呢，中國的強項是快速擴張、綠能領先；美國能源多元、轉型加速哈，他們各自有各自的強項跟弱項。好，那送電的部分呢，中國大陸這邊是特高壓技術是領先的，跨區的調度很強。美國這邊呢，老舊電網不斷的想辦法升級。好，配電也是配電自動化，中國這邊那數位化的推進，美國這邊是分散式的電源興起。好，那廚電呢，這個廚電規模，中國大陸也是全球領先的有成本上，剛剛大師講到 cost 這個成本上的優勢。那美國這邊呢，只能靠技術創新或政策驅動。好，簡單來講，這個詳細的資訊重點是這個下面這部分。中國大陸的優勢呢，就是規劃集中、執行力強，然後呢，從這個基建的速度很快。美國的優勢則是呢，技術創新強，能源市場靈活。而這個美國挑戰呢，是說電網老化的問題要想辦法解決哈。那中國大陸這邊的挑戰則是呢，區域發展不均啊，部分地區的消納量的壓力比較大，所以呢才會想到東西區的這個互相的調度。好，那聶老師啊，我們說拼算力之前要先拼電力啊。剛才我們也提到了這個非常詳細的一個就是比較給大家看，您怎麼看？就是說在整體的電力戰略規劃上，中美兩強各自的盤算。好，我們剛剛私下講到一個叫 token， 所有懂 AI 的、懂科技都知道 token。其實算力跟 token 是非常有關係的。我們任何一個，你不管經過哪一種生成式 AI， 你只要去一個 input 一個 output， 每個資源就是一個 token。它的 token 每一個都要經過計算，那就是算力。你知道現在是量體之大，不管大人小孩，小孩甚至把它當成玩具，它的 token 不斷的需要後面繼續算，那需要非常大的電力來支撐。台灣現在最大的瓶頸就是未來電力嘛。當你台積電新的廠出現之後，我跟你講，台灣電力真的會不夠。好，那我們看一下我們的對岸中國哈，你自己想一下，我們剛剛講了幾個，你剛剛提到幾個東西很重要啊。東西大陸很大，14億人口哈，地形又西邊高，東邊低，有非常多，一定會片面布局不完整，很難做到的。中國都做到了。過去你有沒有聽過南水北調啊？南水動到北邊去，還有北電南送，西電東送都聽過。還有一個更重要，很少人聽過，10幾億人都在玩手機，所有的算力全部算到天空，要雲去接，雲在哪裡啊？全部會爆掉，根本會塞車。它東數字西算。到新疆去算，這個很重要。現在又來了一個西能東送，這個非常重要。這是1555計劃裡面講的，非常重要。它叫能源產業布局要雙向優化。請注意，中國它的所謂的5計劃從1950年開始的，以前要叫，現在叫規劃。
“12.5”規劃，15年前，2015年，他們就做了一个非常大的口號，叫做要將中國未來所有的工廠黑貓變綠貓，做到了。現在不但做到綠能電動車什麼世界第一，現在這一次更重要，他要把所有東西叫做清潔、低碳、安全、高效的新型能源體系。對，我就講快一點。你剛剛講那個比鄰啊，我們時間非常有限。中國除了你剛剛講規劃集中、執行力強，基建當然基建除了一般基建，還有所謂的科技基建。你剛剛講重點就要贏在2塊，速度快。第二還有沒有講的？除了它成本低，剛才講到成本低，光個速度快、成本低，贏過美國。美國很早不管矽谷它的，你剛剛講技術創新講，的確很早就講還在創新。可中國呢，從基建從各種起來，它已經這樣突破，光從速度，你說兩邊都有優勢，所以從這個角度，中國還在直線陡峭向上。美國只是一陣一個，有點像波動在浮動，所以會有一個這個交叉時間。也就是我覺得你要說這兩個地方中美來比較，我覺得未來啊，中國只要穩定的走，那當然美國現在要制裁中國是無所不用其極。如果沒有辦法制約到他那麼的想象的話，將來還是有問題。我最後還加一個，中國強還在它的規劃非常完整、非常全面，還有它的產業供應鏈。其實你可以看到，在整個電的，你剛剛講的非常清楚，發電、送電、配電、儲電，它是整套系統都很強，尤其儲電這個地方非常重要。中美兩國都在布局啊，但是剛剛提到一個重點，分配的問題，還有就是調度的問題啊。另外，因為剛剛這個晉哥我們私下聊天的時候，你說這個電的問題你也很了解啊。我想電網升級未來會不會是整個 AI PK 的重要關鍵之一？我想還是要提醒一下，電力供應啊，只是在發展人工智能產業的必要條件，而不是充分條件。也就是你少這個不行，但並不是代表你有了這個就完全就是可以解決所有的問題。還有個千頭萬緒，有更多。中國大陸基本整個電網啊，除了你發電供電之外，還有一個是電網。就是配電供輸，它有一個國家電網，還有一個南方電網。南方電網是怎麼出來的？當年廣東省電不夠用，廣東省說我要建一批電廠，那中國大陸是一條邊的，說不要。那現在把這個南方這幾個省，因為他們都有多餘的，他們給你弄成一個電網。我們還有一個，那國家呢還有一個內蒙古，還有個內蒙古。那東部的蒙東是國家電網，蒙西是的。你要知道，電網之間它有供需落差，還有價格矛盾。蒙西電廠當初跟陝西電廠還全武行打起架來過，所以我們知道這個今天要解決這個問題其實複雜千頭萬緒。那我要強調，電力只是必要條件，不要以為有電力強就所有問題。